这几天呢、哦，这个有媒体点名哦，北北桃的绿营战将是陈建仁、林佳荣跟陈时中。然而哦，这背后仍然涉及英系、新系跟这个郑国会的派系之争。我觉得这个礼拜就是有两个一个有两件事情比较受到注意啊，就是说陈时中突然出现一份在桃园的民调，对，然后又跟这个国民党的立法委员相比，然后都赢很多这样。那他又讲说，哦，陈时中因为陈建仁出来了，那陈时中是不是会被移到桃园去？那其实你陈时中以陈时中的这个分量啊，你去跟国民党其他立委做，其实也都很高啦。Okay. 所以说这个东西，就说表示说有人就一直要拉陈时中去补这个桃园的位置，因为桃园就是变成一个，它是一个既有执政党执政的县市，可是它又在2022年的时候危机重重，它的盘又是蓝大于绿，所以它一定要保住，就变成这个生死之战，所以一定要有人去拉这个，一定想要有人拉一个大牌下来镇压，这样避免自己的地位受到一个冲击嘛。但是问题是你看到很多这个关于陈建仁的未来的时候，很多英系的人都直接在这个报纸上面就直接回应台北市就是陈时中，因为内部的民调就做出来，陈时中他会有中间选票，甚至有一些浅蓝的选票，所以说这不可能说在这个布局的时候呢，我突然把这个不好的局突然就去大换一场，然后再把这个陈时中什么乾坤大挪移或怎样，所以包括英系立委自己都已经放了，陈时中在台北几乎是已经是确定的事情，那只是说突然冒出一个陈建仁，大家想说到底是不是有没有什么可能取代或是怎样，但是问题是陈建仁应该就是在一个仰望的阶段，就是说他把这个用这个镜周刊丢出来之后，他蔡英文如果他用在他的主要用意用在2024年的时候，他这段时间就是他仰望的时候。那仰望，那你陈时中，你包括这段时间，他已经开始说这个口罩3月1号好像部分的节目就可以脱口罩了。然后整个这个指挥官如果3、4月提名的时候，因为他说要延后提名嘛，因为国民党人选不还没有明朗，那你就会告个阶段一下。下来之后就可以了。那未来陈时中在接陈建仁在接指挥官的时候，他要处理的是什么？就是疫情后的一些储备的，或是这个筹划的这些力量，这些东西都是非常有利的。就是说我整个在这个储备这个物资或者上面的东西，对于陈建仁的仰望是很有利的。所以这个未来陈建仁的这个工作呢，是应该是仰望为主啦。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最近，但是如果仰望就不容易打仗。打仗也是要练兵的啊，没有打过仗的人突然到了战场可能也是惊慌失措啊。 那很多人就是因为声望很好，然后当选之后才知道他不行啊，但是如果你声望都不好的话，你连那个仗都上不去啊，所以你现在因为他没有时机嘛，所以说你一定要把声望养高一点，所以才能够然后看看是不是隔魁，或是说也有一个变化嘛。那再来就是说你现在可以观察到林佳龙态度很奇怪，两件事情，林佳龙突然跑去新北市的这个立院不是立院，就是议会党团做交接的这个参观人，然后人家问他说你是不是可以要想选新北了，他就说我没有，我只是在帮人家找人，因为我是选对会的人，可是这个就是有点狐疑，就是说如果你没有必要的话，你为什么大家就在传你选新北的时候，你突然来做这个议会党团的交接这个观礼的来宾要干嘛？然后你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包括林佳龙的这个同事郑国会林佑昌发表一个新书之后，林佑昌、林佳龙跟更竟然请了赖清德来哦，那你这个东西又是请了新书发表会，那你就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在台北市英系跟郑国会是在冲突的，对，因为他们要抢那个所谓台北市长的位置，对，那这个时候拉赖清德是来交朋友的，对，就是拉赖清德就有个好处，就是跟就也是展现实力嘛，就是说我未来我可能跟未来更有就说2024年可能在这个政治前途上面还有未来的人更有一番的交情，那未来合作的上面我可能也拿到很多的东西啊，那你英系要
不要给我东西。外面这个俄乌在打战，然后民进党内部，民进党内部也是美中台大战，也是这个权谋不断，然后这个也是在打另外一种无声的战争啦。所以这里头有资源之争跟未来的长线的布局，还有短兵相接嘛。现在看起来短兵相接争的比较凶的，仍然是英系跟郑国会。对，没有错，就是这个台北市跟台南市嘛。那看起来郑国会可能就是铩羽而归，那他会不会妥协到新北市？那新北市其实对郑国会也未必不好啊，就是说你打得很漂亮的时候，真正的战场就延到2022年的隔魁嘛。因为你现在就说，当然2022年现在民进党气势好，然后这个国民党气势差。可那如果说你整个风向带的时候，可能好像看起来2022年民进党会赢，但事实上这个反就是说你反映到地方诸侯的选战的时候，是每个人的实力啦。所以说为什么蔡英文会有危机感，就是说也要为预备一个人去接班他的党主席。所以说2022年不一定是会赢的，那不会赢的情况之下，党主席下台隔魁要换人啊，隔魁换人之后我到底换谁？那为什么郑文灿一直还要坚持说有人来接，就是保住桃园？就是你也是放眼2022年如果换隔魁的时候，林佳龙跟郑文灿如果是产生一个所谓的这个人的时候，那你到底要争取谁？那如果你们两个都跟英系闹得很翻的时候，那英系自己也会有人啊，比如说陈建仁或是顾立雄也会啊。那所以说这个就是短期的战场，我们看到这个六都的市长的，然后比较中长期的就是隔魁，然后再就是2024年的这个整个战场。2024年之后，如果郑国会跟赖清德做了交情之后，赖清德一旦有了这个地位，有了位置之后，郑国会可能做隔魁，就是确保的，所以一定要有方的地位来做隔魁也是 OK 啊。所以我觉得郑国会现在正在跟英系闹翻中，但是也是在广交朋友之中啊，为自己的未来的2-3年都在铺路跟布局啊。好，我们稍后回来。